我虽然是个猫咪，去酒吧只喝白开水。为什么不喝啤酒？因为啤酒不能倒。这就对了，喝水就喝。给妈妈拿瓶水，妈妈今天身体不适，再不喝水一会儿就干巴死了。快去拿瓶水！你咋的？你等我死了之后。莫大，你要老婆不要？要老婆我等会儿给你送来。快看，给你老婆送来了。午休时间上个厕所回来。我的床位呢？哎，妈妈的好大儿！哎，妈妈的好大儿！别整的半死不活那出，活吧起来，开心快乐呀，儿子，快乐上。医生在吗？医生在吗？有事吗？我老婆在家吐了，我是不是要当爸爸了呀？来，我看看，想当爹想疯了吧？这是土毛球。如何快速失去一只小猫咪？老板，奶奶今夜不回家。老弟，安排好，江小贝和可乐，好的好不好？喝下了醉人的酒。你见过这种渣猫吗？豆豆，有人说想一屁股坐死你。还有个粉丝说你长得像他前女友，想买你。可怕，猫吃多了瓜子的后果。干嘛？